大家好，我是阿元。有没有看到今天这个场景有点不一样呢？我今天在这个吃鸡饭的地方做我的 video 的开场。十卷毛，喂，这个是草泥啊，哦，不是草泥马。哇，你在你的 vlog 讲这种话，你要给人家泡了。没有，我介绍的名字，我什么问题？我草泥马。这是啊，这是介绍来哦。这是谁啊？今天这个 video 哦，是要 prank 小明。香美，香美。怎么你的脚毛这样少了喂？物以稀为贵。来，我看你可以笑几久。专业出来外面吃，然后他还要用电脑口令他电话的 data 来 upload 影片给你们看，所以你们一定啊要看他的影片，你们知道没有？他在上传那个影片，三条水了不准说你我他，你看他那一副很认真的样子，你狼狈不这么？看到吗？就是这辆车。等一下我就要绕塞在这辆车上面，我还没有跟你们讲我的计划哦，等一下车小明不在的时候我才跟你讲。昨天一直拍拍拍，哦耶，一直在那边拍拍拍，哦耶，讲唱还叫我一起唱，三二一，整天一直拍拍拍，哦耶耶，整天一直拍拍拍，耶耶。现在可以跟你们讲我今天的 plan， 我今天的 plan 呢，就是我们等一下就要去工作室，所以在去工作室的路途当中，或者是到工作室的卡邦那个时候呢，我就会假装我肚子不舒服，然后要落塞，然后我就会假装我已经是忍无可忍了，然后直接落塞在小明的车。老远玩到死那边起啊！我也要让他更加相信这个东西嘞，我准备好这一样东西。这个东西消失已久。这个东西嘞，它叫做皮质喷雾。走开啦，喂！顾名思义呢，这个东西呢它就是屎一般的味道，非常非常臭，它就是像那种我不讲形容的味道，就是捞晒的味道就是。然后底下呢，我要把这个东西在小明的车上面喷一次，就让那个车有这个大便的味道，他就会相信我是真的捞晒在他的车，所以这东西就会很有说服。你来，不然让我大一点出来啊！我光明，对不起，我大一点在你的车。你来射。我在后面喷，然后你们帮我抓起。OK， 所以你们明白哦，我的计划大致上就是这样子。然后呢，我其实还有一个诀窍啊，我的诀窍就是我已经准备好这个巧克力，在他不大相信的时候呢，我就要手夹夹伸进里面，然后沾一点大便出来，这样子给他看，他就会应该会比较相信。OK， 所以就这样子。耶，所以我们现在就要去工作室。啊，人生就是如此的无聊，每一天循环一样的东西，唉，人生已经没有什么意义了。除了这一班损友，还是这一班损友。看，快点，我给你看呐、啊，我给你们看呐、啊。嘿，我有 Mickey Mouse。啊，不要再扮了。呀，那边就是熊猫嘛。
动。你看，你看，我老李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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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宁愿看到我爸爸拳头硬了。你们买多少钱哦？这台相机？1650吗？有错？啊？1650。好用吗？蛮不错的哦。你可以试看买一架，我觉得 OK。shit， 我也是想要买。都是痛的呗。妈的，那鸡饭梦是不是不干净啊？其实输掉啦，哎呀。如果鸡饭有问题啊，草泥马都有事情了，我都笑了。不要玩，真的痛了没？有油站啊？要玩啊你，笑咩？这原来油站。我现在在念着如何使用这个相机。回家快点的喂！加快点的，我要漏塞出来啊！不要玩你，你妈的！要在我车漏塞哦，赶紧下车喽！啊，快点，我忍不住了。等多一下到了。还有很远的，对我来讲。不要玩你。快点快点快点，打出来啊！曲折了喂，不要吵喂，我老喂。老，打出来！小伟，小伟，小伟，什么小伟？哎，这个我才知道哦。小伟，不要玩你。很臭！妈的，刚刚你那大便你跪在你家呗？哎，看这狗可以吧？我老哎！开我们的，不要开他！笑伟过分呢，哎呦，我刚才在你家不大，我觉得我真的是太点出来了啊！笑伟不要管他，我真的忍不住。他哪里到了，白痴！很臭！刚刚在你家又不搭，臭鬼！我没有弄到你一次哎，妈的，你不要弄到地摸人了！不要管了。其实你可以慢点啊，我已经看出来了。是的，你不要玩呢，我老很臭一干，你不要真的搭出来。笑影真的，妈的！我老哎！哇！笑很恶心耶！我老你还敢抓？我你还抓？妈的！笑影下来快快下来自己下！没有椅子，自己下快点！重要椅子是吗？笑屁呀、啊！下来现在，喂，下来快点！小伟在这里，我叫你先下来耶，快点！先去书店那边坐。不下书了你。小伟，快点，快点！不要笑了，下来先。我人生很久没有这样尴尬了，懂吗？我该叫你这样快点，做你这样慢。我实在走不到，我动到你椅子了。看看我看屁！妈的！到边了！喂，我到边了！你怎么到边过呀？别玩那个死臭味！笑没妈的！你很臭味！大便啊，看到吗？看到吗？我脚晒啊！大便啊、我没有吃过这样好吃的大便。你看，你看，很臭耶！看我，我老哇！有吃大便吗？有吃大便吗？小妹，有吃大便吗？啊、小妹，嘿，瘦身的嘞，
就上到来我们的办公室，哎，不可以讲办公室，因为不好听，要讲工作室。我们现在就上到来我们的工作室啊，所以刚才的片段就是我 prank 小明的 prank 的片段啊。所以今天这个 video 大概到这边结束啦。如果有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呢，你可以。